所以我们现在来说明 attention 这个字本身，因为我刚刚试着用很多不同的概念，先让大家对 attention 有一个模糊的概念。那在我们要进行一个认知神经科学的实验的时候，你要有个操作型定义来研究它或测量它，所以我们就必须要仔细解释什么是 attention， 才能够分很多不同的小的因素来研究它。什么是 attention 呢？课本上给了一个有点黏又不会太黏，不是有点清楚又不会太清楚的定义，叫做一个 cognitive process by which certain information is selected for further processing and other information is discarded。 所以它基本上区分为两个部分，一个是你要先做一个决定，是我要选择要注意的东西是什么，你就要去忽略我没有选择到的东西，然后就不会去处理它。所以大脑事实上必须将你的这个资源限缩到一个特定的区域或一个特定的内容物上面，所以它基本上是一个需要被选择的过程。也就是为什么当你选择要一直看着他手上的两张扑克牌的时候，你其他没有被选择的区域就会 discarded， 就完全是被忽略而没有被大脑资讯进一步的处理，你就没有看到额头上实际上贴了一个扑克牌。所以 selection 是一个重点， OK， 而且你可以在这个所谓 cocktail party effect 里面看到你的确是用了一个 selection 这样子的步骤或过程，才能够很清楚的在一个吵杂的空间中听到别人的谈话。所以 cocktail party effect 指的是你在一个人很多的聚会里面声音很大，但是你仍然可以很沟通无碍的跟另外一个跟你讲话的人来来回回的说话或对话，而不会受到其他人讲话的干扰。因为你好像在听觉的这个层次，你有一个 attention 会去 select 你今天要跟他听到的这个讯息的来源，然后忽略了其他不相干的来源，而不去处理其他的噪音。所以在这个所谓 cocktail party 鸡尾酒的酒会里头，你还是可以跟人家对话，即使那个情况下很吵。所以借由 cocktail party 已废这件事情，我们可以在实验室里面试着复制这样子的现象，而且用一个科学研究的方法来研究注意力本身。这种就是我跟大家说的 dichotic listening， 所以是一个双听作业。Dichotic 指的是两个耳朵同时听到一个讯息，所以你知道耳机是一个很奇妙的东西，它会有立体声，但是同时你也可以指左边的耳机进来，但是右边是无声的，或者是反过来，只让它听到右边的声音，但左边的耳机是没有声音的。这个不是坏掉哦，是实验室故意设计出这样的结果，所以我就可以让受试者在不知道的情况之下，忽然出现声音资讯从左边的耳机来，或从右边的耳机来，他必须要Pay attention， 将注意力移动到左边的耳机或右边的耳机，所以这个时候我就拿这样子的情况来量测他的脑电波，或者是量测他的大脑的活化反应，然后知道你的 attention 是怎么样运作的，也就是注意力的神经机制是什么。所以在这个简单的例子里面，这一个人事实上并不是单独只听到一个耳朵的声音，而是我同时放两个耳朵的声音，但是两个耳朵却念不一样的故事。比如说左边耳朵是念一个白雪公主，右边是念了绿野仙踪。所以这时候我要请你试着去附送左边耳朵的故事，一个字一个字的念出来。所以这个时候因为两个耳朵的故事是不一样的，所以你事实上你会知道你会花时间将大脑的资源放在左耳听到的声音，试着去附送它，他说什么句子我就跟着说什么样的句子，因为你要试着去理解他。但是在你听完这两个故事之后，这个受试者说啊、哦，这个钱真难赚。但是其实这个时候实验者才说，我可不可以请你描述一下刚刚右边的耳朵听到什么样的故事，这个人就整个傻眼他一个字都答不出来，他根本不知道右边耳朵听到什么。所以你会觉得蛮奇怪的，明明两个耳机的左耳跟右耳都是一个听觉的输入，你明明右边的耳朵也听到声音，理论上这个声音的讯息会经过你的 cochlear 你的耳瓜，然后传到你的听觉皮质区去处理，可是你的大脑有处理却没有完成它，因为你没办法回忆出你右边的耳朵到底听到什么样的故事。这表示你的注意力本身已经将你听觉的处理资讯的内容物那个 capacity 那个范围只限缩到左耳的内容，而完全忽略右耳进来的内容。所以从借由 dichotic listening 这个方式，你事实上可以研究大脑如何调整
我将注意力移动到左耳，却忽略右耳，因为这个时候你的 selection 是选择了左耳，我就可以知道大脑是怎么样去区分这之间的差异。所以 attention 事实上第一个重点是它是需要被选择的 selection， 以及第二个它是一个 limited capacity， 它并不是一个全知全能的上帝，不是所有的视觉或听觉的讯息进来它都有办法100%的处理完，它是一个有限度的情况下。所以我们为什么知道注意力是一个有限的情况下，是因为传统的认知心理学呈现了两个非常经典的实验，一个叫 inattentional blindness， 非注意力视盲，以及 change blindness， 改变视盲，让我们知道我们的注意力有多么的贫乏，以及它多么的容量有多么的小。所以如果各位你在大学的时候修过心理学概论或者是认知心理学，你应该会学到这两个概念。但是为了担心有些同学其实没有修过心理学概念或认知心理学，我要再次的呈现一下或是说明一下这两个的概念是什么。第一个是 inattentional blindness， 非注意力视盲，它是让要告诉我们一个基本的概念。我先把结论放在前面，注意力是一个 limited capacity， 所以如果人的大脑作为一个资讯的处理器，它不可能是完全像电脑一样，你打入什么样的指令它就做什么样的处理。大脑就像一个 bottleneck， 一个有瓶颈的通道，当这么多的讯息都进来的时候，你必须做一个取舍，什么样的讯息是有意义的，对你的生存是有关系，或者是跟你当下的环境是高度相关的，它会被优先的处理。所以进来的资讯不会是完全都是有什么就接收什么，不会像右边这样子就是一个全部的打开的通道，有无限大的容量。事实上你的大脑并不是这个样子，它是一个需要被处理的，而且是一个有限的讯息系统，需要先被选择，因为它的容量有限，所以它需要去选择你要的讯息。所以 inattentional blindness 指的是这是一个认知功能或是大脑能力的失败。当你很努力的知道你要寻找某些事情的时候，你就会没有办法克制的忽略掉其他也很重要的资讯。所以在这个很经典的实验里头，我要请大家做一件事情，就不管你今天有没有看过这个影片，荧幕中等一下会出现的是几个大学生，有的人穿白色衣服，有的人穿黑色衣服。所以大家要做的事情是请你仔细的去算，这些人会传一颗篮球，请你去算白色衣服的人他们传篮球的次数有几次。请大家仔细算一下，我等一下问一下大家全班的平均值是什么。请问几次？14次的请举手。好，请放下。15次的请举手。请放下。16次。还有其他次数的？没有，大家都集中在14、15、16。但是其实这个实验不是要叫大家算传球的次数，因为在传球的影片当中，有一个黑猩猩经过了这个荧幕的中间。注意看啊，右手边有一个黑猩猩经过了，进来，在荧幕的中间捶胸顿足。然后再移动到荧幕的另外一头离开。在一个这么小的荧幕里头，你的眼睛不过只看到这个荧幕这么大，你以为你全部处理了100%上面经过的所有讯息，但是其实没有。因为当你的注意力只放在传球，这个时候它的注意力并不是一个聚光灯哦。如果是聚光灯，你一定会看到星星经过，可是它不是一个聚光灯，是你选择性的将你的大脑要观看的世界在这个空间里头放在某个特定的内容物上，也就是传球的次数，所以你就会忽略了其他面向的资讯进来的时候，你的大脑眼睛有看，但是没有到，它就是过去了。所以即使像黑猩猩这种非常巨大的出现在荧幕正中间，还做了一些有趣的动作，你仍然没有注意到它曾经在这荧幕中。这表示你的大脑或是认知的注意力资源事实上是一个有限的系统，在你 pay attention 到某个地方的时候，另外一个地方是没办法被处理到的。所以你一定会说，老师你给我再试一次，我不相信你说的是真的。好，那我现在给大家试一次黑猩猩的版本，请大家看一下，这次你告诉我这个影片有什么问题。还是一样哦，你按照它上面讲的内容进行这个实验，穿白色衣服的人传球传几次，请大家再次算一下。对，我知道大家一定没有在数，好不好？大家没有在数，你们在等黑猩猩出现，然后说老师我有看到，对不对？但是各位，你没有注意到除黑猩猩之外有什么奇怪的事情发生？有没有谁可以告诉我？后面布幕的颜色改变了，没人看到，这边都没看到。
还有呢，同学，你有看到什么奇怪的事情？有一个黑色衣服的人消失了。啊？怎么可能？老师，你不是要找黑猩猩吗 ？No， 当我今天请你看这个影片一次的时候，你就把焦点放在黑猩猩出现的没，所以同时你就忽略了其他可能被改变的东西。所以你现在相信你的注意力是一个有限的系统了吗？哈，你即使知道黑猩猩来了，你还是没有办法看到其他我也希望你注意到的资讯。所以第二个证明或者支持注意力或大脑的资源是一个有限的系统的实验，叫做 change blindness。刚刚那个是你没有注意到的情境下，你就会忽略。但是这个情况下是，因为你的日常生活是一个连续进行的过程，你事实上在这连续进行的过程中，你以为你连续的动态你都注意到每个细节，但是其实没有。在 change blindness 这件事情里面，指的是你的大脑资源跟认知资源仍然失败了。他们对于出现跟非出现的东西，当它是一个交换出现跟非出现的时候，你并没有办法注意到它的根本性的改变。所以接下来这个影片是非常非常传奇的魔术师，叫大卫考伯菲，他今天亲自来拍这个影片跟大家讲 Change Blindness 是一件注意力中非常值得研究的细节。所以我要给大家介绍一本书，而且它中文版刚好就是刚刚那个看不见的大猩猩这个录影带的原作者，就是 Daniel Simon。 Okay， 他事实上是在90年代末期的时候发现这个注意力的现象，而且把它定名为叫 Inattentional Blindness， 不注意力视盲。所以他写了一本有名的科普书，在两三年前出版了，刚好台湾翻成中文书，所以我特别把它拿上来给大家看一下。如果你想要对这个领域知道一点理论的基础，你可以去看这本书，为什么你没看见大猩猩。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在注意力的领域，事实上已经很清楚了，在心理学界被定义为两个类别，一个叫 voluntary attention， 或者叫做 endogenous attention， 另外一种叫 reflective attention， 或者是 exogenous attention。 什么是 voluntary 呢？ voluntary 是你自主性的有意识的想要将你的眼睛或注意力移动到一个特定的方向，所以是你自己主控的，我控制我的注意力在什么方向。所以我们又称它是一个 covert attention， 是个外显的 attention 能力。所以你可以引导你的注意力，因为你的目标取向，我今天要寻找一个黄色的招牌，所以你就会去找黄色的招牌。你心目中有一个目标，那个目标是黄色的招牌，所以你就会用那个招牌去引导你的注意力进行搜寻。所以它是一个我们所谓 top down 的，就是一个目标取向的，然后 goal directed 有目标取向的一个内容。所以你是从发自你的内心，就是你的大脑告诉你我要寻找这个线索哦，所以我去寻找它。就很像我们去开车或搭高铁的时候，你要回家的时候，你就会去寻找南下月台或北上月台来决定你要回家的方向。这时候注意力就会帮助你找到应该去哪个月台，不会跑错。但是另外一个注意力的情况下，是我们日常生活还蛮常见的 reflective attention，又称为 overt attention。 一个 overt 是那么外显，可是会被物理刺激所干扰，所以这个注意力事实上是被一些非常非常低阶的外界的世界的物理线索或刺激所引导过来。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所以这时候全班都抬头了，当我用力的好痛当我知道出一个很大的声响的同时，比如说刚才那个状况，你们很快就会从电脑或者桌面上把眼睛抬起来，然后把注意力集中在刚刚这个区域。所以它是一个 button up stimulus driven 的一个听觉或视觉的刺激吸引了你的注意力，而这吸引的来源可能跟你生物演化的过程中，因为它是一个危险的讯号或者是一个值得注意的讯号而吸引你的注意力，所以你动用了你的注意力资源去处理那个区域的讯息。所以它是一个 sensory event capture your attention。所以你可以将注意力区分为这两个类别。那这两个类别怎么在实验室当中进行实验研究它呢？这就是认知心理学家最有趣的地方，是他们总是发挥创造力，在用简单的电脑萤幕跟键盘按键就可以区分出人的注意力有这两个面向。他们采取了一个非常典型的叫 cueing task。 cueing 指的是一个线索，然后说哎，我要 cue 你一下，所以你就知道你要接下来要做什么事情。所以这个 cueing 指的是我真的给你一个线索，告诉你下一个步骤你要怎么做。所以在一个实验的情境里头，受试者会来这个实验室，只对着这电脑萤幕看。然后我跟受试者讲说，等一下你会在萤幕上面看到一个十字，
OK， 这个十字不是叫你马上眼睛闭起来祷告，是说请你把眼睛集中盯在这个萤幕的焦点上，确定你开始专心的要做这个实验。接着呢，在萤幕上方出现一个箭头，比如说往右。所以对于箭头来说，它是一个非常自动化的，当我看到往右的箭头，我的注意力就会被导演到右边去，而且这个时候因为我是叫你箭头往哪边，就请你把注意力往哪边移动，所以它是一个 voluntary 的 attention。 所以当今天这个箭头往右边的时候，隔了几百个毫秒之后，我在萤幕的右上角出现一个亮点闪下，所以这个时候因为你的这个 Q 告诉你请你的注意力移动到右边，所以你会有一个预期闪一下的亮光会出现在你的萤幕的右上角，所以这个箭头告诉你亮点的方向，这是一个 valid 就是有效的实验，表示说这箭头告诉你一个正确的资讯。有另外一个实验情境是箭头是像比如说像左边，但是经过几百个 millisecond 毫秒之后，这个亮的亮点出现在萤幕的右上角，所以你的注意力事实上先被引导到往左边去，可是事实上你被我捉弄了，这个亮点事实上后来出现在另外一个方向，所以这样的一个实验情境称为 invalid trial， 就是没有效的实验情境，这个箭头并不能提供一个接下来亮点会出现的位置在哪里的讯息，所以是一个 invalid。 所以所有的实验情境都必须要有一个控制组，也就是说确定你的视觉的经历是一致的，所以我们有个 neutral trial， 在萤幕中会出现一个双箭头，所以这个时候你完全无法预期这个亮点会在左边或是右边，所以接下来几百个 millisecond 之后，这个亮点可以出现在右边或是出现在左边，所以在这个 neutral trial 里面，你是没有办法借由箭头提供的讯息而预测亮点出现的位置，所以是一个 neutral trial。 为什么我们要这样设计呢？因为当我们做这个实验结束之后，去测量这个受试者看的萤幕，去侦测到箭头的有效性，然后去按按键的时候，我们量测它按键的时候的反应时间，从你看到到你手指头按一下，电脑会记录到你到底花了多久的时间侦测到这个线索，然后去手指头去动了，然后按键。我们注意到一个很惊人的事实是，纵轴是反应的时间，你按键的时间单位是毫秒，你事实上在很快的时间内就侦测到箭头出现的方向，200、250到300毫秒，也就是少于0.3秒，你就已经可以做出判断。但是横走的这三个实验情境，一个是 invalid， 也就是说箭头出现的方向不能够帮助你预测亮点出现的方向，是一个无效的线索，以及 valid 有效的线索是箭头跟亮点出现同一个方向，还有 neutral。 在反应时间的结果上面发现，如果今天箭头提供的资讯是相反的，没有办法帮助你做决定的，它的反应时间最长，最快的是这个箭头跟出现亮点是一致的地方，它们最快，所以反应时间大概250个毫秒就可以完成这个步骤。 neutral trial 是接在中间，因为你无法预期，所以这就是你完全是你的反应速度。我们计算出如果今天这个 invalid 所增加或者比较长的这个反应时间，对比于这个实验的控制情境，也就是 neutral trial，这个点跟这个点之间的这一个纵轴的反应时间的差，我们给它一个名字叫做 cost， 也就是大脑要花多久的时间要再次处理这个不一致的或者是没有效的讯息，大脑花了大概50个毫秒去做这件事情，所以它是一个损失，就是大脑花的这个资源是一个 cost， 所以它会造成反应时间的变慢，这个 RT 指的是 reaction time 反应时间。但是如果今天我给你的箭头是有效的箭头，你的反应变快，而这个变快的速度如果对比于这个 control condition 这个控制情境的话，它是一个 benefit， 是一个好处，因为你资源处理的比较少，反应的比较快，所以这个增加的时间大概是30个毫秒，0.03秒，这个是所谓的 benefit。 所以我们就知道你事实上注意力被引导到有效跟没有效，事实上可以在反应时间的差距上看到这个 cue in 与否的效果。所以我们就设计一个叫 queuing task， 你可以去测量 voluntary 的attention 或者是 endogenous attention。 它的做法就是这样，一个十字，这个时候一个箭头告诉你往右边会有出现一个星星，所以这个时候你的手就按右键，因为这时候这个星星出现在你的右手边，你按右手的右按键，如果这个星星出现在左手边，你就按左手的按键，所以你看到箭头你告诉你自己说我要按右边，所以你就按右边，
这是因为你自己决定要按右边，所以是一个 voluntary 的 attention。这是一个 valid 有效的attention。以及当箭头往右的时候，我却捉弄你把这个星星放在左手边，所以这个时候你会有一个 coast 反应时间变慢的情况。所以这个时候箭头代表是你决定我要往右往左，所以是一个 voluntary attention。但是呢，怎么样去测试 reflective 或是 exogenous cueing 或是 attention 的内容呢？这个时候我只要在同样一个实验设计中不要采用箭头，因为箭头是一种符号告诉你那个方向，我用一个刚才用再打一次惊吓的反应让你知道这里有东西，所以你注意力会很快的移动过去，我在这个框框很快的闪现一个10毫秒到50毫秒的亮光闪一下，所以你的眼睛会很不自主的被这个闪一下的亮光给吸引过去，这是一个你没办法控制的反射的状况，就是 reflective attention。所以你的注意力如果被导引到右边是一个反射的情况下，我很快的出现星星，就是这个时候我所测到你按键的反应就是一个 reflective attention 造成的效果，在这个情况下是一个 valid cue， 就是 valid 就是闪烁的这个区域在右边，请你按键的这个星星也在你的右边。但是在一个 invalid 情况下，很快闪烁的亮亮的情况跟出现的星星的位置是不一样的，这就是一个 invalid cue。所以我就可以用这样子的实验情境来测试你的 voluntary attention， 大脑的区域是哪些区域在掌控跟这个注意力有关的，以及来看 reflective attention 是哪些大脑区域在掌控而且处理这样的讯息。我们刚刚开始在实验室设计的两种过程跟材料很类似，可是可以来探讨两种不同 attention 的实验作业情境，一个是探讨 voluntary attention， 一个是 reflective attention。 所以无论是哪一种，我们后来发现当你今天的 invalid trial 指的是这个箭头往左边，可是最后的亮点发生在右边的时候，你大脑事实上需要花注意力资源去校正它，或者是去重新抓回你的注意力，然后找到正确的区域是什么，正确的空间位置是什么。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发现在 invalid trial 你事实上大脑有一些脑区的活化，比较起刚刚那 neutral trial， 也就是我没办法在箭头告诉你是向左或向右的情况，你的大脑实际上有些区域的活动会增加，这些区域现在大家知道是 middle frontal gyrus 跟 inferior frontal gyrus， 还有 middle temporal gyrus， 还有 temporal parietal junction， 这几个有红色亮点的区域。而且呢 temporal parietal junction 是一个很有趣的区域，是如果今天你特别有一个 alerting 的 signal， 就是 警告你，或者是告诉你说这个实验即将开始了，箭头是向左、okay、你事实上它这个 TPJ 会帮助你额叶的这些区域在 middle frontal inferior frontal gyrus 的运作会更好，因为它有点像是提醒的角色的作用。如果我们再细分成，我在刚开始第一节课跟大家说注意力可以分为 dorsal 跟 ventral 的 pathway， 如果我们把这样子的概念先套在刚刚所看到的影像结果上，是不是有一个比较清楚的认知历程可以被定义出来？所以我们就可以将如果视觉区离开之后的 dorsal 的有两个区域是刚刚你可能会看到，可是我们现在知道它也跟注意力有很大的关系，一个是 frontal eye field FEF 以及 intraparietal sulcus 或者是 superior parietal lobule， 这个区域跟你眼睛移动注意力到一个特定的空间位置的处理有非常高度的相关，它基本上就是空间的 how pathway， 就是如何做这件事情。所以用蓝色的标记标示出这个区域可以被 dorsal pathway 可以被单独的列为是一个系统来处理注意力相关的内容，以及在下面的 ventral pathway， 它今天事实上并没有像视觉的预测这样是往一个比较 inferior temporal 方向走，它事实上的确是 ventral， 可是横跨到比较广的范围，用黄色的方式标记这些区域，包含了刚刚看到的 temporal parietal junction， 然后以及 ventral frontal cortex，包含了刚刚看到的 middle frontal gyrus 还有 inferior frontal gyrus 这个区域、okay、所以你可以把它分为两个系统，分别用两个红色的字告诉大家，如果今天走的是一个 frontal parietal system， 也就是这个区域、okay、它事实上是能够帮助你将你的注意力移动到你所要注意的情境上，比如说我给你的箭头是向右，你的注意力就会跟着被移动到右边去，所以我刚刚所叙述的这个过程都会是由 frontal parietal system 所共同控制跟调整的，以及当你的注意力需要被移动到，比如说你今天看到这个萤幕的亮点在右边，你要仔细的继续盯着它看，
所以这个时候你的 attention orienting 的处理或调控也是由 frontal parietal system 在做处理。另外呢，如果你今天在 attentional 的 state， 就是我今天请你看箭头向右，但是今天最后的亮点在左边，这是一个被打断的注意力系统，就是注意力是往右边移动，可是后来出现在左边，这种非常不一致的，或者是你本来设定好注意力向右，可是后来在左边的结果，这样子要马上转移回来到正确的位置上，然后按键判断，你是需要借由 temporal parietal junction， 还有 ventral lateral frontal cortex， 也就是这个区域，包含两个次领域，一个是 inferior frontal gyrus， 还有 middle frontal gyrus 的帮忙，以及你要将你的注意力移开 ，divided attention away from its current focus。所以从这句话我就想到，各位，如果你滑手机而不可自拔，你注意力一直在手机上，我说，不要再看了。你说好了好了，再十分钟。这个时候你没有办法将你的注意力的状况从手机中移开。我要请你注意一下，你的 temporal parietal junction 跟 ventral lateral frontal cortex 是不是有点问题？因为它没有办法做精准的调控，你似乎没有办法抽离在注意力当下的情境。所以从注意力的理论，你事实上可以去延伸研究很多心理疾病。或者是注意力相关的疾病，比如说注意力过动或缺失，他们到底是在这个我们被定义的两个大的主要的注意力系统中的哪一个系统出现了问题？是结构上有问题呢？也就是说，这个人在发展的过程中，他的结构有一些损伤，或者是功能上有一些问题，所以你可以用借由各种影像的工具去知道，或者帮助医生去诊断注意力过动或是缺失的人，他到底在注意力系统中扮演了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在大脑的层次。或者是像刚刚我说的，成瘾的人一直要赌博，一直要滑手机，一定是注意力无法抽离当下的情境嘛？所以从注意力的概念来看，成瘾事实上是一个注意力系统没有办法完成它原本应该做的作业，也就是 divert attention away from its current focus。 所以成瘾的现象事实上有可能跟注意力系统的功能不全有高度的相关，所以你可以借由注意力的这个发现来研究跟成瘾的人、赌博的，或者是滑手机的，或者打电动玩具的，来试试看，或者是拿注意力的理论作为是一个假设的基础，来验证到底成瘾者的大脑是有什么样的改变，就是比较起一般正常的人。